多吃一份了是吗？啊，哎，你唱这么快，你也没有考虑到我们 Sammy 的心情。他才刚吃饱呢，我让他消化，可以再多吃一份。你不怕他吐是吧？他不会，他消化都还没到啊，先吐了再说啊。他很棒。啊，好，来邀请我们西西来跟我们现场所有的好朋友来问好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西西，希望大家都可以跟我一样，每天都笑嘻嘻。在这边祝福大家天天开心，天天年轻，天天都有数不完的现金，谢谢。不是哦，笑嘻嘻是不是哈？我以为是嘻嘻的猫，嘻嘻的猫。对，大家也都可以很健康这样子。你有没有去看那个广告？然后下次你就这样出场，怎么跳？我满在。只知道这个音乐，不知道怎么跳。我也不知道怎么跳啊。它不是一个什么绿色的，什么青苹果还是什么的，是不是？不是吧？它不是，就是柠檬片的那个。柠檬片吗？对。哦，有点久远的了，忘记了哈。你可以去，你可以去回顾一下。我也不知道。你不要装嫩啊！你唱这个歌还想装嫩吗？只是加的有一点快。